我常常去逛大卖场，而在有些商店买东西的时候，我注意到等候结账之后，还得将收据出示给站在店门口的员工核对一下，我才能带着买好的东西走出店外。我原先一直认为这个做法是店家怕顾客偷东西，并且这个想法总使我有些不愉快。不过最近我看到一则新闻报道说，有的店家这样检查收据其实是出于好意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常常有顾客回家后看了收据，才发现被多收了钱或是给错了物品，而店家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常常发生，因此有的店才会安排员工站在店门口帮顾客检查收据和货品，以确认交易没有问题，并且及时处理错误。另外，在店门口负责看收据的员工，他们还有别的作用，就是提醒顾客不要忘记拿走自己购买的商品，或是及时处理客人的问题，以及告知顾客留意一些赠品活动。听到这个新闻之后，我想，的确，每家商店派员工在出口检查收据的动机也许各不相同。不过呢，我愿意接受比较正面的说法，这样当我愿意相信对方是出于好意的时候，我的心情就和平多了，也让我逛卖场逛得更开心。箴言十五章十五节就说，心中欢畅的常想丰言，意思就是保持心情轻松，那么生活中可以常常像享受美食一样愉快。你呢？你的看法又是怎样呢？